这个小儿咳嗽引起来吐呀，它跟本身就是孩子的一个自身的一个发育有关系。那么本来小孩呢出生之后，他的胃呢是一个水平位置，那么他在往下过渡过程呢，那么就是说，如果一咳嗽，胸腔就是腹腔压力增大，它会促进呢孩子会往外就是说呕吐。那么这样的情况呢，一般建议给孩子吃东西的时候，一定是一个少量多餐，一次少吃一点，可以多喂几次。那么这样的话，能减轻孩子一次吃的过饱，那么一咳嗽，然后胸腔压力增大，腹腔压力增大，那刺激呢孩子就是说把这些东西给排出来。所以一般来说，建议就是少量多餐的食用，就是说吃东西，这样的话减少孩子咳嗽引起来的剧烈呕吐。还有一些呢，就是说家长说孩子咳嗽要喂水。不停地喂水，孩子发烧要喂水，孩子里面就是说肚子里面就胃里面大量的水分，那么稍微一咳嗽呢，它就会引起来恶心的反射，那么恶心